3个大事儿：一，我老公变形了；二，张大铁秃了；三，我以为大胖媳妇儿永远离开了我们。大胖媳妇儿不是植发了吗？植发当天回家没事儿，第二天她还在睡觉呢，我就去上班了。我在公司，俺家阿姨给我打电话，彩玲啊，你快回来吧，你老公变形了。然后我呢就得回家照顾他。他说你不理解，我的痛苦都是难以名状的，比如现在哪都肿，整个脑袋包括脖子都有伤口，所以不能大动，连上厕所都不敢使劲儿，不能见风，不能见太阳，甚至都不能洗头。他说我这种痛苦你根本理解不了。我说这不就是坐月子吗？都说外国人不坐月子，我没想到我还得给外国人伺候月子。但是家里头这俩孩子还是很关心爸爸的。拿铁问爸爸疼不疼？大胖媳妇说好多了。拿铁说爸爸为什么所有人看见你都笑啊？大胖媳妇说因为所有人都有头发，只有爸爸没有。结果第二天晚上，俺家阿姨领张大铁去剪头，张大铁说啥也不好使，进屋就喊我要剪我爸头型，我想要剪爸爸一样的头发。理发师看过俺家视频，说拿铁啊，你爸头型不是剪出来的，是掉出来的。张大铁不听，阿姨给我打电话问我咋办，说那张大铁不剪不行。我说那咋办？那你拦不住啊，理发师都不敢动手啊，反复确认，真剪掉呀？真的，不带后悔的啊。还是没能阻止悲剧的发生，水灵灵的就秃了。剪完头发，拿铁特别开心，跟爸爸说：“爸爸，你看我跟你一样了，我现在也心里很疼啊。”大胖媳妇心里特别感动，然后跟他儿子说：“他们都不懂，咱俩这是硬汉，没人敢惹发型。这个发型的名字就叫你瞅啥，顶着这个脑袋，你去哪儿看到谁，你脸上就写着一个你瞅啥，谁敢惹我？”大胖媳妇给他和他儿子这个组合起了个名，叫俩硬汉把你吓变色儿。我说我觉得这组合应该叫冻秋梨，好像下个崽儿，下个崽儿。没想到张大铁回家试了一下，不太好使。你瞅啥？谁瞅你了？那瞅瞅我呗。你剪完头为什么这样说话？你以为你是超人吗？我啥也不是，啥也不是。俺家这一天天的累得我睡不好，一熬夜就容易憔悴。多亏我有 Fresh 红茶精华水，原料是红茶皇后尼泊尔黄金芽，经过双重发酵，抗氧力更强，还有基醇来修护，质地水润，茶香四溢。我还新解锁了湿敷用法，每周2次，皮肤也越来越好。最吓人的一个事儿是，医生叮嘱我，大胖媳妇现在睡觉必须脸朝上，就是躺倍儿直那种，一点不能侧，一定得看住她。但是她平时吧特别爱侧躺，我晚上睡觉没法好好睡，我就得看着她。我看到后半夜我太困了，我跟我爸说，爸你进去看她一会儿，你保证她脸朝上啊，我睡几个小时。我爸就去俺俩的床上趴了2小时，也坚持不住了。说大胖媳妇老打他屁股，就把任务下发给了孩子们。早上起床我进屋，给我吓坏了。我老公啊，终于找到了他的亲生父亲。然而从这件事儿，我们才得知我的2个孩子是印第安土著。大胖媳妇这不是时隔36年，最近终于找到他亲爸了吗？前几天呢，我们就找到了这个人的联系方式，加了好友。当加完好友，第一次打开对话框可以对话的时候，我见证这个历史时刻，我无比激动啊！这半辈子失联的父子第一次对话。然而对话的这个内容的确是让我没有想到的。大胖媳妇还啥都没说呢，他爸就已经知道这是他儿子了。我就看那对话框里打出了一行字儿 My son, how are you？ 哎妈，当时我心提到嗓子眼儿，我寻思，哎妈，这时候是该说啥呢？结果人大胖媳妇啥也没想 I'm fine, thank you。 我说完事儿了，他说啊，对 ，and you。 我说这整老半天，2个以英语为母语的失联父子再相逢，众里寻他千百回，蓦然回首，也不过是李雷与韩梅梅。对方也说 I'm fine too, thank you。 对话就截止了，没了。我就以为完事儿了，结果过了10分钟，咵嚓来了这么老长3000字的信，内容很炸裂呀，就当初发生了什么，为什么离开温迪，那内容可以说是相当戏剧化，就是可以直接写电视剧。但是重点是 Jamie 的亲生父亲写了好几页纸，没有一个标点符号，而且英文表达非常的不流畅。大胖媳妇把整个信读完，非常震惊的告诉我，老婆，我才知道我爸是印第安土著，而我理论上也是个土著。我以前都不太了解这个历史知识。就大胖媳妇她亲爸这个血统非常特殊，加拿大大多数的白人是像温迪这种血统，就是父母是英格兰人、苏格兰人从欧洲移民过来的。而大胖媳妇的亲生父亲，他不是一个欧洲移民过来的白人，他是一个北美本土的印第安土著。所以说大胖媳妇的血统和我家2个孩子的血统跟你我想的完全不一样。我一直就觉得张大铁这个孩子有一点土气，我没有想到他其实是个土著，是个土著。反正总而言之，看完这个信呢，温迪和当年这个土著爸爸爱得深恨得深。但是温迪的妈妈看不上大胖媳妇亲爸，这个妈妈她种族歧视，设计了很多圈套。最后呢，温迪和大胖媳妇亲爸就像牛郎和织女一样，被隔在了加拿大的最东边和最西边。而今年的七夕，我们的织女温迪会在中国度过，甚至有可能跟我们一起去加拿大找她的前夫。我先送她一套薇诺娜七夕礼盒，里面有薇诺娜家的王牌特护霜，从源头修护敏感，快速舒缓肌肤敏感不适，效果好，适合全年龄段。七夕送爱的人，浪漫又贴心。但张大铁对于他是土著这个事儿好像有点接受不了，导致孩子半夜1点多梦游了。爸，妈妈不是也是个土著？
我是土族的人呀。那我们不是猪啊。对，我们不土啊，我们不土啊。是家伙。我不是土族，我不是土族。一个外国人在中国通过中介找房子会遇到什么问题？最近我们需要重新租房子，大胖姐就说，当初如果是我找，肯定能找到更便宜的。我正好要出差，我说行，那这回就你找。中介的水多深呢？可以教教他怎么做人，但是我怕他真上当，我还托我一个小同事跟他一起去的。结果第一次看房差点让人给打了。他跟我同事说，他跟这个中介自己就能沟通，说中介告诉我们，到了什么什么小区找蓝楼3单元502。其实呢，这个来自湖南的中介朋友说的是南楼。按说呢，正常小区它没有蓝楼，好巧不巧，这小区它就真有，不光有蓝楼，还有各种颜色的楼。大胖媳妇就真找到了这个蓝楼，结果中介迟到了，说你找那个电表箱，电表箱里有钥匙，你先进去，房子是空的。按说呀，此502非彼502，电表箱里不该有钥匙。好巧不巧，他就真有。结果隔壁出来个老大爷，开门就骂他，要削他，说人这家住的好好的，你是不是入室抢劫？要报警。我同事跟人解释说，哎哎呀，大爷误会了，入室抢劫啥呀？入室抢劫哪有带自己2岁儿子作案的？老大爷这孩子一句英语不会说，我怀疑他孩子也是拐来的，拐来的。等了一会儿，这个蓝蓝不分的蓝蓝终于来了。进去之后看了房子，领大胖媳妇看了4套房子，没有一套是之前联系时候要看的那套。大胖媳妇说，哎，我要看的那套。中介说那套租出去了。大胖媳妇说，你这样我可以找律师告你。中介说，哥们儿，你是不是电影看多了？我跟你说点实话吧，你如果能把预算抬高一点，能找到更好的房子。大胖媳妇说，我用你说，我要是预算高，我还能买呢。然后就跟中介生气了，但因为小区里边太大了，最后还得让人家用专车把他跟他儿子给拉出来。等我回来看他找那房子，我说这都啥玩意儿啊？我说指着你可咋搬这个家呢？我东西都收拾好了，我也懒得跟他上火，我先把东西都挂我闲鱼上卖了，我都卖好几回了。全新的戴森吹风机、阿玛尼口红礼盒、胶囊咖啡机、剃须刀、破壁机、空气炸锅电饭煲，还有这个挂烫机，我这些都没用过，15、50全断舍离。点击评论区上闲鱼搜张彩玲就可以找到我了。你们有什么闲置也可以挂上去卖了赚点钱。第二天又看了一个，去之前吧就挺好奇，房子挺大但贼便宜，我同事就担心说，哎，你说不会是个凶宅吧？你8字怎么样？大胖姐说，我8字属于那8字啊，那8字啊。到了地方找到了便宜的原因，自称阳光房，房子的一半是自己打出来的，没有屋顶，玻璃棚，那叫一个晒呀！体感温度40多度吧，拿铁都说热。姐，太热了，太热了。中介就说不热，待会儿就好了。结果真事儿啊，出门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玻璃门得从里边拿钥匙开，因为这房间太热了，钥匙插进去之后发现化了，烤软乎了，拔不出来了，最后跳窗户出去的。大胖媳妇出去回头还跟中介说，不热，房子不错，有点费钥匙，我就不租了。对了，你把我儿子递给我，把我儿子递给我。最后一次还真找了个还不错的，是另外一个外国人住胡同嘛，现在要走要转租。大胖姐一进去，俩人就唠啊，他俩最喜欢的点居然是这房子啊里边有厕所，门口还有公共厕所，他们就好喜欢这种所谓的就是老北京本土文化，天天跟老大爷老大妈抢厕所。大胖姐很喜欢的，快走的时候那老外给他拽住了，说有个事儿我跟你确认一下，哥们儿，你上蹲便怎么上？大胖姐说怎么上？衣服全脱了挂门上啊，挂门上啊。那老外说，你看我就知道，我也是，那半夜黑灯瞎火的，我漂白一片，吓坏好几个老头了，影响挺不好的。关键是吧，这胡同80岁以上的老大爷还剩6个，老大爷们都很善良，都是好老头，我很爱他们。你注意点，一共就剩6个，下面一个少一个呀，下面一个少一个。我就是说吧，有啥不好的，不好个好。